人气乐团 CN Blue 主唱郑容和 solo 来台开唱，边唱歌还边朝粉丝狂献飞吻，乐歪歌迷。看起来心情超好，全场蹦蹦跳跳，还秀了一大串中文对的粉丝填喊，想死你们了。我是你的男神，你是我的女神，有你们很幸福，谢谢么么哒。JJ 林俊杰也意气为他站台合体飙歌，让现场尖叫声不绝于耳。称 JJ 是他的哥哥，因为在开唱前一晚 JJ 请他大吃螃蟹大餐，还霸气的刷卡请客，让郑容和超感动，还教了他几句跟粉丝卖萌撒娇的中文。哦，容和累累，容和累累，我要抱抱抱抱，我要抱抱。Yes， 娱乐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